Hello， 大家好，我是分析师范正峰。那这一周以来，其实像 NVIDIA 财报就如同我们所讲的有惊无险啊，所以其实大型股一直在支撑指数，但是呢，其实像欧亚股市甚至罗素2000都已经有这种回测月线的迹象，造成这种强弱差异啊。最主要的核心因素就是川普政策这些恶搞，确实造成了美元指数走弱，形成了一连串的波澜效应。那首先呢，其实我们在上周节目啊，我们有特别去提到说，其实台股或国际股市啊，在端午连假啦，就是说这一周以来应该会维持这个横向震荡区间，但是呢，就只有美股有维持横向震荡区间哦，因为我们包含到像欧洲股市、亚洲股市都有先行回撤的迹象。那其实最主要，我们说，如果要撑指数，当然用大型股，所以其实美股可以看到，我们说御三家最近一周以来就是一直收下影线，每天日 K 都是红 K， 很明显的就是微软、Meta 跟博通这三档在撑指数。那当我们说，如果是用大型股撑指数，涨跌加速差肯定通常不会太好。确实，我们目前看涨跌加速的结构哦，美股也是确实正在转差，是越来越不利哦。那当然，台股跟日股、欧股就更是连指数都没有撑哦，已经因为主要是美元指数走弱，所以我们因为有汇率的影响，美元指数走弱，那我们台湾、日本、欧洲这些我们大幅贸易有顺差的国家，造成的汇损压力，我们说基本面的压力就排山倒海而来，所以说其实不管是哪一个欧洲、亚洲股市，都是有受到汇率的影响，先行做回撤，所以我们才说，其实目前整体的这样箱型震荡区间并没有改变，但是因为川普的政策啊，却导致了我们说有些强弱的差异产生。所以，我们首先来看一下美股。我们提到大型指标股是死命撑指数嘛？我们刚才提到三档我们说博通，然后微软跟 Meta。那所以可以看到 S&P 500指数还在撑在高档，因为也就是所谓的先前呢，它有先站回所有均线，所以其实美股常就是这样走，他们很常会有动能交易，就是如果你站上所有均线，他们就死命的追到最后怎么样？一次暴死，就是会全部跌破，然后跌到有没完没了为止。就是他们非常习惯，就是才会常常跟大家讲，就是说基本面上技术面上。5日线、月线没有死亡交叉，基本上你不要轻易的去做空美股，是因为他们真的是控盘、控指数控得太狠哦。那一旦跌破，就是跌到永无止境，跌得非常的重。所以说，这其实就是在撑指数之下，大家在目前还是现阶段没有办法去快速的看到翻空的一个最主要原因哦。那所以可以看到，像罗素2000在先前这一波没有站回所有均线就是已经受到均线反压，那反而在后续就很难受到追价，就持续的动能交易，所以先行走弱之下，它就已经回撤了月线就如同你去看到，不管是德国股市、日本股市，甚至像台股，我们甚至是跌破月线这其实就是反映到真正的这种涨跌的我们说风向球。所以其实，在先前我们有一再提过，就是美股我们建议大家去看罗素2000，就是因为不容易因为大型股而受到干扰。那假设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假设这个礼拜博通公布财报不太好，原本强力撑盘的公司啊，公布一个不好的财报，跳空下跌，你整个指数可能会很快速的去补跌修正所以反而还是建议大家在看美股的时候，依然是罗素2000比较适合当做涨跌的风向球，因为你看 S&P 500指数，你不如就是去把那些全指股一个别来看它并不是一个我们说综合评价比较好的一个我说领先指标。那可以看到说，5月21号，我们说这一根跳空的黑棒就是最明显核心的因素啊。其实那天就是提出了川普他们提出了这个税改法案啦。那在之后呢，包含像是我们说众议院的通过，然后参议院目前进入协商，所以其实很显然短期之内税改法案造成的股债影响，很显然是一个我们说市场上热议的话题或者说重要的一个多空因素的情绪的一个来源所以说可以看到，像5月21号之后啊，美元指数就是跌破所有均线，一路的去盘跌走低，所以才提到说，既然川普的这个政策就提出了这税改法案就会让第一个让美债是加速的比美股更弱，再来是会有造成国外因为说我们有弱势美元的情况下，造成国外的股市有比较弱的迹象。当然啦，我们要提到说，美国也不是说好像美股就一直撑在高档。目前来看，这个大幼美法案之中有藏着这个资本税的疑虑当然我们就提到这个889条的问题，那很有可能在后面加速的美元外逃，就会是只从货币性的外逃变成是美股跟美债全面的外逃。如果这个法案真的通过的话，所以这点也是大家在后续要特别去留意就是说不是不报时候未到，美元指数的走弱绝对不会是有利于美股，而是不利于所有股市因为代表它核心的影响，也就是川普政策的这种恶搞并没有结束，所以大家还是在现在要比较抱持的对于政策面，依然还是要比较短线上比较紧迫盯人去看一下时态的任何的一个发展。
所以，既然川普的一个政策，我们说，例如说像税改法案哦，还有像另外一个，我们说这个对等关税，原本一度裁定是违宪啊，不过呢，到上诉法院之后，他是说先暂缓啊，我们6月9号收集大家的意见之后，我们再来谈。所以，其实现在来看，有没有悬崖勒马的机会？其实是有哦。包含到提到税改法案，目前是进入到参议院的阶段，所以说参议院的闭门协商哦，它还要再进行一段时间。所以参议院的一些保守派议员如果出来谈话的话，这其实都是对于股市或债市有正向哦，就是说提振的一个作用。那当然了，如果6月9号的上诉法院真的收到意见之后，把这个对等关税去裁定到违宪，那基本上像是晶片、药品、钢铝、木材以外的都会受惠，以外的，所以说基本上这点是在后续大家可以特别留意。反而有些你可能很瞧不起的一些商品，反而在因为对等关税的情况下，如果受到豁免或者是违宪，反而变成是你认为就一些可能很普通的民生必需品，反而变成接下来新一波的一个拉货方向哦。所以我帮大家整理一下，既然是这种我们说法案啦，或者说这种裁定跟这种法律条文有关的东西，那可能会比较困难一点。所以我们花一点时间帮大家整理一个表格啊，去提到一下这些复杂的东西，你要怎么样简化，去留意到几个重点呢？我们来看一下。关于这个参议院的闭门磋商，就是跟税改法案有关。我帮大家整理3个重点。这3个重点就是说，如果我们真的去期待到保守派的共和党议员，如果要进行阻挡哦，就是说就和缓加，让这个股债啊比较这种偏空的疑虑去暂时消除的话，有一些重点可以特别留意。第一个，税改这个法案的它是包裹一个超级大的法案，但是主要的功用就是叫减税。所以其实在之前我们就有提过，它估计会增加未来10年3兆的赤字哦，所以保守派议员绝对是非常不爽。所以这点是大家后续可以去特别留意。保守派议员在一开始一定会针对于赤字哦，例如说我想要去砍一些法条，像赤字减少，或者说因为你很强硬的去提出这种很严格的减税啊，那我基本上我就不同意啦。如果你不改，我就不同意。所以说这其实就是在后续在情绪面上，大家可以去特别留意保守派议员为什么会愿意缓加，为什么要不投共和党提出来的法案，就是因为第一个赤字真的太夸张，未来10年再增加3兆，那川普上任之后也会救美债，就实际上是把美债继续往死里打，这就大家特别去留意，大家可能会看到一些舆论上的一些反向的缓加的空间。那再来是债务上限哦，债务上限比较比较有趣的是在实现哦，因为在川普近期有去提到说，众议院1票之差通过之后，他就洋洋得意啊，就拍一个桌子说7月4号国庆日送到我桌上来，他就一直说参议院啊，你7月4号以前就要把这个法案给我通过。那问题是谁理你？债务上限这个你把它包在这个包裹法案里面，债务上限8月到9月才真的到期，所以其实目前来看，很有可能会拖到7月底或8月哦。就真的没有办法如这个川普的意啊，所以说是现在来看，在参议院这个闭门协商、闭门磋商，大家特别留意的事情是，接下来的一些事件，你要去留意的事情是议员的谈话，因为结果不会这么快出来，它不像是这种上诉法院的裁定，6月9号，意见说明书截止之后呢，马上就要去做出判决，所以这其实在衡量上是不太一样。这些事情我们要更在乎的是那些共和党的保守派议员有没有针对这几个点哦，赶快去做一些缓加，那这就会对于美元指数或对于美股有利。但上诉法院的裁定，你现在讲什么都没有用，基本上6月9号他就会去做出裁定。所以一个是看言论，一个是看结果，大家在这个操作的节奏上，或是舆论议题的节奏上，大家可以特别去掌握。那刚刚我们提到899条，这个就是说，美国公债利息以外啊，所有的资本利得本来都要课税嘛。但现在美国就直接讲了，还要针对于如果外国啊任何的国家对于我们，那但是他说了算了，有任何不公平的这种歧视性税负的话，都要惩罚性课税。而且这又来了，这是非常讨厌川普的地方，他又是以国家为单位，但是事实上这个惩罚性课税是课什么呢？不是只有课国家，是课个人哦。如果你是台股的你是台湾人去投资美股，一样被课税。那像台积电，如果他在持有美国的资产，不管是美元资产或美债，通通被课税，那就是它全部又包裹绑在一起，那这其实会造成美元资本外逃非常严重的影响。所以其实认为比较理性的一些议员在899条上面一定会去做和缓，因为这个东西真的实施的话，我觉得啊，这个对于全世界的资本冲击不会亚于当初我们看到像是日本套利交易解说这个。全世界的资本大流动，基本上应该是没有人能承受得住，这个是真的非常严重的一个法条，所以899条应该是会被缓加，也是我们说为什么要拖到8、9月，因为这个东西基本上我认为会让它通过的话，基本上大家真的都不用玩了，金融市场真的会出现很明显的拉回，所以这点是大家要特别去留意哦，这种很奇怪、很莫名其妙的法条，也都是会在
在缓夹上，或者为了要去阻挡这个法案，很有可能被拿来做文章。那大家也是可以特别留意，如果有人去对这个东西有意见的话，那当然对于这个法案造成的利空，也就会有比较和缓的一个空间。那上诉法院的裁定的话，最主要就是说，我们刚才提到，它是因为1977年这个 IEPA 法案啦，也就是说，他认为他这个法案并没有准许总统任意的实施对等关税，所以他认为你是违宪。那目前是上诉啦，所以他是说，不管是原告还是川普政府，那你就丢你的意见说明书，我们到时候再来去做谈，再看怎么去谈，再看怎么去做裁定。所以目前来看，大家特别留意哦，因为这个东西是牵涉到对等关税，所以我们刚才有特别去提到，你所关心的晶片、药品、汽车、钢铝，通通不适用。也就是说，你认为不起眼的那些你说是有些人甚至会嘲笑是传产，反而很有可能会因为受惠，因为现在如果是对等关税违宪，那你的晶片关税跟电子产品就慢慢等哦，因为你还要再等特定豁免关税，它违宪它豁免跟你无关哦，所以这点是在后续大家在类股选择上要非常注意的地方。对等关税违宪对于晶片跟电子产品是没有任何影响，不会受惠，大家一定要特别去留意哦。所以这特定货品关税归特定货品关税，对等关税归对等关税，一定是要分开来看。所以会不会造成类股完全的分歧？6月9号是一个很关键的一个时间点，大家在那个时候要特别去留意哦。所以总结而言啊，在短期之内啊，去关心到保守派的共和党参议员有没有去发声缓夹，那这会对于大家比较有利。那或者说6月9号这个上诉法院的一个裁定啊，如果真的有违宪的话，反而是对于这种非特定货品关税的商品出货会有利。那电子跟晶片反而就要继续的等，那反而利空是并没有消除。那这点就是在后续大家在类股选择上，或者是说单纯整体股市的情绪上，可以去特别留意的几个关键重点哦。那刚才既然提到了，我们说国际股市哦，还是有些缓夹余地以外，那其实外部因素哦，当然就是说像美元指数本身都还有回升的空间，或者说像美股啊，都还有一些反弹的空间的话，那对于台股而言，是不是就真的完全跟美股所联动了？其实不是哦。还记得我们上周所讲的吗？台股有4大压力，在6月的第2周，也就是下一周。我们说这一周没事，是下一周才有事。这4大因素里面有3个是内部因素哦，包含到我们再次帮大家去做一个整理。月营收在6月9号、10号，大部分就会在那个时间点公布嘛。月营收会受到严重的汇率影响，基本上会有大概80%以上的厂商都会看到一个你认为不可能的数字，真的。不要怀疑，那个数字就是因为汇率哦，真的会很夸张，大家到时候拭目以待。那美元的话，这个短波段的转强，那就是跟外部因素有影响嘛，所以这属于是外部因素的部分。那另外2个内部因素，基本上也都是算的好好的，没有办法改变呢。月线扣底，6月11号就是会走高，6月12号台积电除权息，然后之后开启这种500多点的除权息蒸发，这些都是定好的，所以也无法改变。所以其实台股在下一周内部的压力是没有办法去消除啊，所以在现在来看，纵使国际股市有所反弹，台股可能在这一周会有所联动，甚至有可能会有产生一些补涨，因为我们先跌破月线，但到下一周其实基本上还是会造成比较大的一些内部上筹码的压力，这点是在后续要特别去留意的一个地方哦。所以我们看一下资料画面哦，我们看一下加权指数，目前我们算是全球股市之中数1数2弱了，我们基本上连续8天没有办法守住日均价，不是黑 K 就是上影线，所以连续8天都没有守住日均价，代表说你做短多或做当冲全部亏钱哦，所以这点其实是会造成短线的资金气氛非常严重的影响。那所以说现在来看月线跌破，但是我们在上周就已经去强调是月线扣底比较重要，所以我们也提到6月11号会来到这一天，所以目前月线扣底还在这边。我们代表说我们是跌破月线，并没有跌破月线扣底啊，所以我们还是会认为哦，在现在，纵使是这一周啊，往上再度去反弹到月线，甚至站回月线都还有可能，因为月线还在上扬。那纵使到下一周，如果真的月线扣底开始扣高，那如果你到那时候再形成双重顶的反压再跌破，那才会是一个真正的跌破。所以目前来看我们说月线的扣底还没有跌破之前，其实都还有一点点机会啦。那我们看一下小型300指数，也就是说，其实当初这个季线或者说缺口没有去补，那我们就说真的是要小心哦，这是伤势洗办，或者说要强调说资金结构，台股资金结构很扭曲，不是我们要一直去吓大家，是因为目前中小型股如果没有办法去补缺口的话，后续一旦跌破，很有可能会产生多杀多，所以其实当初的疑虑在现在就已经发生了。如果季线没有办法站上，一跌破月线，就很有可能会造成所有均线都跌破，那这个压力就会非常大。所以现在来看，其实小型300指数跟台股就变成是一样了，大家月线都跌破，但月线扣底都没有跌破，所以说其实在这一周都还是有一次机会，什么机会呢？再次去收复月线，然后在6月11号的前后再去跌破月线，那等于说我们至少都还有一点点
如果说逃命波也好，叫反弹波也好，我觉得都还是有大概3到5个交易日横向震荡、个股轮动的机会。所以建议大家在把握这段时间去做波段部位上比较快速的去做减码，那或者说要赶快去换股，集中到可能像关税啊，或者说汇率风险比较低的标的哦。我觉得这3到5天已经算是真的很极限了。如果真的有这样月线的话，大家可以好好把握这个机会，比较是站在减码跟换股转移的一方。所以说目前来看呢，我们说既然是换股，那其实都还是有可以持有的股票，那只是说这持有股票当然就不会是多数了，因为我们目前来看还是一个多空均衡，就多空都可以操作的结构。那多方选股的话，我建议大家接下来有一个疑虑，就是我们刚才讲的5月营收是一个很大的关键，很有可能会看到一个你认为不可能、不太喜欢的一个数字，所以5月营收就要特别去紧盯哦。如果5月还有持续拉货的动能，不然就是要汇率影响比较低哦。那这2个因素，如果是2者皆有，当然都好，那至少也要有其一，这样会在接下来马上遇到5月营收公布，比较不容易受到短线资金利空的一个冲击啊。那再来就是，如果你担心除权息的话，中小型股在除权息的节奏往往都比较晚哦，所以说其实在现在来看，一些如果有营收公布比较好一些个股，预期比较好的个股，然后是中小型股的话，还是会建议大家比较特别去做留意啊。那我给大家2个方向，第一个是这种汇率影响真的比较低，然后完全是这种关税避险性质，还是一样，内需工程跟观光类股还是一样，目前还是撑在高档，跌破月线也都没有跌破。不管如果你想要追强势股，你也是往这个方向去想。那如果你想要去追非电族群，这也是一个在实质基本面上比较受惠的一个方向，还是围绕在我们这1个多月以来都还是围绕在这个方向，它依然是会比较能抵抗比较能抵抗关税性质的一个避险族群。那另外的话，台积电供应链或 AI 零组件哦，这些都是 AI 伺服器持续拉货或者持续受惠到台积电独强的情况下，会营收往上成长的一些标的。当时我特别去强调台积电供应链呢，我们之前有提过，台积电供应链往往如果你是出货给台积电的本身啊，那基本上它如果不是海外厂的话，很有可能不是收美元哦，你就可以去轻易的去避掉汇率的一个风险。那再来是 AI 零组件也是一样，如果你往中游，不管是 PCB 板材、线材，那很有可能它出货厂商是给终端的 OEM 厂商，例如说像微盈、广达、鸿海，它也比较有可能去避开掉收美元的这种情况，所以尽量不要去选择到太下游或终端出口。那以这种中上游的台电供应链，或者说中游的 AI 零组件哦，那会是比较适合，那就有助于说营收也表现好，汇率风险也相对可控，大家可以在电子股方向上往这地方去做集中。那空方选股的话，基本上就很简单，往基本面选，因为接下来汇率造成的影响跟营收影响，慢慢就会像是揭穿国王的新哦，所以基本上投机股跟非实质的成长股，在后续的压力还是会比较大，所以会建议大家尽量去往什么呢？往机械、塑胶的一些比较中小型的外销的零组件，还有再是消费性电子的次族群，也会是拉货比较快进入到衰退，就是拉货动能终止的一个次族群，大家可以往这2个方向去做空方的选股。说明实际举例哦，我们来看一下，如果多方选股的话，台积电的供应链，我们可以看一下，例如说像3551的适合哦。第一个我们有帮大家去算过，就是说台积电供应链往往汇率曝险比较低，那当然我们帮大家算过，适合也确实是很低哦。它占本业，我们说以这种8%、10%的升值来看，它占本业的影响大概就10%哦，也就是说它其实是低于30%的一个标准，是一个汇率曝险很低的一个标的。那本质上它基本面它就是在 N7、N5、N3 哦，所有基本上精密零组件的清洗服务哦，适合都是有囊括在内。那下半年就要进入到 N2 的量产哦，2奈米的量产，它也是拿到认证。所以基本上台积电的 AI 伺服器哦，说 AI HPC 的晶片5奈米、3奈米、2奈米持续的去出货的情况下，基本上适合会跟随着台积电的出货动能连续的去成长。那目前来看也是符合我们标准的。有些人就会整天说，是不是要一直去追主流股？问题是这种量缩的股票，它其实技术面上反而是比大盘更强，它也符合这种量缩支撑的标的，所以不一定要整天去选爆量或连续成长的标的，反而在这种高度成长之后呢，回撤到月线比大盘更强，而且量缩整理过后，其实是大家可以特别去留意一个低阶的一个方向哦。那特别去留意到，就是说，其实类似的标的啊，例如大家可以去看，像我们在节目中之前也推荐过，像678的华景电或4749新英材啊等等，大家就要特别去留意哦。这点就是我们在之前去提到，我们在上个月节目中特别去强调，台积电供应链要特别去选择到晶圆代工制造服务，不要去选 CoWoS 的设备。那在这2周以来，基本上股价见增长，很多 CoWoS 的设备供应链，基本上那个野村报告一发完之后呢，就是涨最后一波一直往下跌哦。就是我们提到，因为他们实际上说到台积电
电比较少，很有可能是外包到日月光等等的厂商，不会实质的直接受惠。再来是很多 CoWoS 的设备厂商，他们在汇率的风险也不会比这些厂商就是纯台电供应链来得低，所以还是会建议大家在选台电供应链不要去往 CoWoS 的次族群去走，一定要去选择到晶圆代工制造，不管是服务、材料，甚至是设备，往本质上2奈米、3奈米的厂商去走，会比较对于你现在在营收或者是说题材面上都比较有利哦。所以总结来说，台股目前其实都还是有一线生机啊。简单来说，就是如果月线有站上，那其实基本上大家就可以把握机会，赶快换股，那你就会有比较逢高可以卖出的机会。那如果月线扣底真的加速去跌破的话，那大家可能就必须要赶快的去做空方的避险，甚至要赶快去加速去做减码。所以目前多空并进维持着月线上下的多空分水岭，会是大家在这周比较适合的一个操作方向。那在现股方向上的话，就是说去选择到，如果位阶比较低，但是对等关税影响的股票，大家可以去特别留。6月9号如果出现违宪的消息，其实这些低位阶的标的反而会受惠。那再是已经封闭的缺口多数的标的，那一定要在接下来的营收公布上去衡量到汇率风险。汇率风险比较低的一些公司啊，会是现在它比较中高位阶还能持续很强的一个关键哦。那最后就是说，大家或许会很担心，那是不是要用期货来避险？会建议大家，目前实质定价它真的太大了，现在进场避险会有一点被吃豆腐，所以会建议大家，目前还是针对于现股的部分先去做调节。如果真的要做期货避险的话，我会建议大家等到下周的中后半段，让逆价差收敛之后再去做进场会比较适合。现在去做进场空单，我觉得会是比较吃亏的一方，所以在这周还不建议大家去做这样子照进的一个动作。那以上呢就是本集的完整节目内容，一样在节目最后提醒大家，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别忘我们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有任何想要看我们讨论的主题，都可以在下方留言哦。我们下周同一时间跟大家再做见面，大家拜拜。